国民党台北市议张曙光今仔开记者会，讲有民众向伊检举讲，民进党的立委张宏禄的学术论文真侪拢是抄的。也毋过张宏禄是强调讲，伊伫咧初选登记的时，就家己有用系统来做比对，伊甲其他论文中好的程度只有16%，并无违法。学校嘛认为讲无问题哦，伊批评那样是为着选举改抹黑。论文抄袭，请问一下，我们的赖主席，你要不要处理？开记者会，国民党提名参选树林北投区立委的现任台北市议员张曙光指出，家己收到检举批，下区别行民进党邦桥立委张宏禄的北教大硕士论文涉嫌抄袭。他这篇论文的相似度呢？达26%，已经超出我们学术论文的规范。我们呢也已经发 email 给台北教育大学，看看这篇的论文是否呢是违反学伦相关的规定。表示出张宏禄论文甲真侪批论文期刊同款的所在，张曙光指出，中和比率有2%，好由北教大开学论会审查，暗过张宏禄严正反驳，提出进行违签党内学论设计师，家己用系统比对论文的结果，同款的程度只有16%。强调绝对经得起考验，批评那也是为选举抹黑。我的论文绝对没有问题，这个爆料者也没有说他是用什么软体来比对，就随便说26%，在国际上的标准是要超过30%才有抄袭的嫌疑。这完全是乌龙爆料，要抹黑一个人的人格，为了选举秀下限。民进党内学论政绩为前新竹市长林志坚开始一直谈，暗过赖清德上任党主席了后，亲身决定学论机制，强化党内提名审核时阵的把关，避免论文搁正做选战焦点。记者综合报道。